据媒体报道，歌神张学友为期2年的 A Classic Tour 学友经典巡演终点站将在本周五在红馆揭幕。而他刚在高雄连唱3场，1月6日举行第218场演出时，亲自否认封麦克风的传言。他说：“来辟谣一下，本人会继续唱的。如果可以继续唱，可以继续跳，不管我是60岁、70岁。”随后透露身体不舒服，但保证歌迷看到的不会比前2天的演出少，也不会降调。他还笑着表示，换新衣服后裤子太紧，无法做一字码，希望60岁再办演唱会时还可以为歌迷劈腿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